今天呢，我们来做咖啡厅里面非常热卖的一款商品。除了这个上次做的这个肉桂卷啊，或者是司康啊，对不对？再来就是今天做的这个贝果。那这个贝果呢，它就是算美式的那个面包。那最早之前呢，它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口味，就单纯就是切开抹个果酱这样吃。那今天呢，就是要做改良过后的这个所谓是日式的贝果。这日式的贝果呢，它就是比较多口味的颜色去变化，然后连它里面的馅料也是蛮多的搭配啊，不用还要在那边切开啊抹果酱。直接吃就可以了，然后它卖相呢其实也不错，差不多，废话差不多了，那个开场够了。好了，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请记得帮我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子你才不会错过每次上传影片的通知哦。好了吗？准备好你的纸跟笔，做好笔记，我们要开始喽。一开始呢，我们现在准备酵母。我们先把酵母呢跟一部分的水啊，先把它混合，让这个酵母让它溶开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面粉啊倒到这个搅拌缸里面。那今天呢，我用的是高筋面粉啊，高筋面粉吃起来它比较耐嚼一点。那如果你用中筋的话也可以啊，中筋就比较软一点点。再来呢，我们把砂糖还有盐巴、抹茶粉，在今天呢，我会加一点这个蜂蜜。那这蜂蜜呢，除了增加它的香气以外，还可以有保湿的效果，所以加点蜂蜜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用这种钩状的搅拌器啊下去搅拌。那其实今天这个贝果呢，你也可以用手下去用揉的方式也是可以的啊。它其实不需要像一般的，可能像吐司啊那一类的面包面团要搅拌到特别的有筋性，所以用手揉也是可以的，好吧？好，一开始呢，我们先用慢速稍微把这个干性的材料稍微把它搅拌一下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刚刚酵母跟水混合这个部分加下去啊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倒入剩下的另外一部分的水。那这个水呢，也是最后可以控制它软硬度的。水这个部分呢，是调整它的软硬度。那你不要加的太多，如果加太多太软的话呢，它吃起来就比较没有那种嚼劲啊，所以你的水可以调整，但是建议不要加的太多。那我们一开始呢，就用这种慢速，先把它所有的材料先把它搅拌的均匀以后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再把速度加快一点，把它打到稍微有点筋性。搅拌到这样子起来呢，它还没有完全有太多的筋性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奶油加下去了啊。你不用打到像一般的面团要筋性比较多的时候再加奶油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加奶油了。然后一样呢，一开始先用慢速把这奶油把它打均匀啊。我们等一下再把速度调快一点点。那今天做的是抹茶口味，那如果你不要做抹茶口味的话，你就直接把抹茶粉换成其他的面粉啊。但是你的水分呢，你要自己去斟酌加，它的吸水性可能会比较不一样一点。好，我们打到像这样的程度就可以了。然后它这现在的面团呢是很光滑的，它的筋性呢大概是像这样子。稍微整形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盖个保鲜膜，给它发酵一下。
要讲笑话给他听，他才会发笑。不要瞎掰好吗？我们发酵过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面团分割。面团呢，一个大约100公克，100公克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面团啊，稍微把它滚圆整形一下。笑吧。会不会滚圆？会不会滚圆？就是这样，这样抓着，然后这样。那个啊，不是会有2个吗？对啊，你想到哪里去？你说公园附近那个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我想说怎么了？不要乱开车。然后把它喷点水。然后再把它稍微松弛一下，松弛一下。好，松弛完了，我们就可以来整形了。哦，好，那如果今天呢你不包馅也可以啊。那今天我们就来包这个红豆粒。就是一般我们在超市啊，或者是一些材料行都买到这种蜜红豆粒，然后这种起司片，橘色的那种是比较咸一点点的。那我建议是包这种比较偏白色这种的。那我们先把它面团擀开，把它擀成长方形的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然后打横的，然后后面这边稍微把它压一下。压一下，把它压薄一点，把它捏稍微薄一点，这样等下它的接缝呢才会比较容易结合在一起。然后里面我们包一片这个 cheese 片，那你可以稍微先把它折一半，折一半。我可以这样铺2条，然后里面就可以撒一些蜜红豆粒。那这蜜红豆粒呢，就看你要吃多吃少。你要吃啊？感觉这很多了，这样就很多了，好不好？太多包不起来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那个馅卷起来，把它包在里面。尽量把它压紧啊，压紧，然后再卷。把它的收尾把它稍微捏紧一点。那因为呢，它里面有包馅，所以你尽量不要搓揉的太大力，不然它的那个馅都会散掉。你在包的时候就把它包紧，尽量把它包紧。然后再稍微把它搓一下，你其中一个头要把它稍微搓细一点点，那这个头呢就不用搓它了，然后把它的这个接缝稍微把它掰开，然后再把这个比较细的头把它包进去。然后包好以后，我们在底部垫一张烤培纸，这样等一下呢，我们要烫这个贝果的时候，你就比较好拿起来，然后容易把它放在这个热水面，比较不容易变形跟粘手。好啦，那我们包好了这个内馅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再让它发酵一下。这个贝果发酵好了。那我们来烫这个贝果，然后里面呢我会加这个蜂蜜跟小苏打，就是增加它光泽，然后帮助它上色，这个贝果表面上色用的。那等一下在烫这个贝果的时候，这个水不用到大滚，
小滚的那种状态就可以，小滚嘛，然后小苏打。好，现在这水已经在滚的这种状态，我们就可以来烫这个 bagel 了。然后这 bagel 的面，我们先往下，先朝下，然后放进去，然后这张纸就可以把它吃起来。好，然后每一面呢，我们烫大概20秒左右。那如果你烫的不够呢，它上色就比较不容易上色。但是如果你烫太久的话呢，它表面容易会皱皱的。那烫过以后，它的表面会比较吃起来比较有韧性一点。好，那表面的水分呢稍微干了以后，在表面擦上一层蛋白。那这蛋白呢，尽量不要一直去拌它，因为你拌它以后，它就会有那个气泡啊。那如果你要好刷一点的话，你可以稍微把它过筛，把它过滤以后，它起来就会比较好刷在这个贝果上面。然后我们就轻轻的把它刷上去。好，刷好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进去烤箱烘烤啦。哇，烤好了bagel就是这样子。今天的bagel好了。颜色有没有就还蛮上色还蛮平均的？如果有擦蛋白的话，它上色就会比较平均一点。我们来切一下这个切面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切面怎么样。哇，来切面，红豆超多的啊。这里面，红豆超多，吃起来超爽的。然后它那个bagel的那个口感是非常 Q 弹的，都不会太硬啊。然后呢，你会吃到那个 cheese， 那 cheese 呢带有点咸，可以中和这个红豆的这个甜味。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甜那么腻，所以整体吃起来呢，我觉得今天这个 bagel 还不错。然后呢，我用气炸锅，烤啊，气炸锅也是可以烤的。只是如果你用气炸锅的话，你的温度就比较低一点，你大概用150度烤，大概也是20分钟，差不多像这样子，对吧？如果你喜欢这个外皮更韧一点的话，你就可以再多烫一下。再多烫一下，它的外皮就会更有嚼劲，更韧这样。bagel， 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出去啊！那记得去按赞我的粉丝团，还有赞助我的频道。心愿甜点小日记，我们下礼拜见喽，拜拜。眼皮子跳啊！打一打，我跟你说打一打。屁呀，